妻子回到病房，一家人都在等着照顾来到这个家庭的新公子。此时新任奶爸杨正志不见踪影。也许杨正志一时间还没有办法接受他所说的丑丑的孩子就是自己的儿子，既然亲生骨肉来到了人世间，还是得尽点做父亲的责任啊。喂，我西路哟，生小孩了，你主人家呢要给外公外婆报个信是不是？一般报信呢是这样的，生男孩呢就带上一只公鸡，生女孩啊就拉了一只母鸡，一到外婆家里面呢，一看到这只鸡生了个什么小孩，是男孩是女孩，他就知道了。哦，那位大哥我干。90后懵懂奶爸杨正志的公子平安来到了这个家庭，看着这个之前还混日子的新手爸爸，竟然也学会了给孩子喂奶。一个新生命的到来，让他迅速转变成一个专心的父亲。